大家好，我是小妍。西葫芦营养丰富，很多人都觉得这个菜怎么做也不好吃，所以今天给大家分享西葫芦和鸡蛋好吃、简单又营养的做法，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先把西葫芦去头去尾，再把西葫芦从中间劈开，然后切成4瓣。再把西葫芦这个瓤的棱角去掉，然后切成斜刀片，厚度在半公分左右。切好以后，先放进碗里备用。准备一个红椒去蒂，再把红椒从中间劈开，里面的瓤和籽儿都要去掉。再切成不规则的小块，切好放进盘里备用。空碗里打入2颗鸡蛋，把鸡蛋搅拌均匀。再切一点蒜末和姜末炝锅用。锅里倒入食用油，油热之后，把鸡蛋液倒入锅中。鸡蛋不要炒得太老，炒至凝固，盛出来备用。锅里面继续倒入食用油，油热之后，把蒜末和姜末倒入锅中，煸炒出香味。把西葫芦倒入锅中，翻炒均匀。放入1勺食盐调味，翻炒均匀。倒入1勺红烧酱油，1勺生抽，翻炒均匀。翻炒1分钟左右，把红椒倒入锅中。翻炒几下，放入1勺绵白糖，继续进行翻炒。炒至西葫芦和红椒断生，出锅之前把鸡蛋放入锅中，翻炒均匀以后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炒的西葫芦，连不爱吃蔬菜的小朋友都特别喜欢。这样搭配，营养也很丰富，有菜有蛋，非常的好吃，颜色漂亮，营养美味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一试哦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赞、评论、留言、转发，谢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